三二一，新年快乐 ！Happy New Year！ 璀璨烟火环绕，像是施了神奇魔法。新竹向前行，感恩再出发。跨年晚会，群星云集与乡亲一同迎接，得意洋洋。2015年，路上要继续对你好，不介意经营别睡吧。只怕我给你的好才是打扰。金钟天后杨丞琳一出场，歌迷大力挥手，跟着歌曲左摇右摆。超喜欢九点新年看到杨丞琳，烟火很精彩，主办单位准备得很用心。起来起来。疗愈系女歌手罗美玲带来动人嗓音，而身为尖石乡泰雅族女儿的她，也热情与邱县长合照。寒冷夜晚，城市暗景，点情歌，温暖粉丝的心。说爱我，说爱我，难道你不再爱我？我的泪滴下来，从来不曾看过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爱情让人变沉重。美声实力著称的佳佳和严爵带来动感演唱，让现场气氛嗨到最高点。出外景也常到新竹县这里，所以我不管这边的吃的也好啦，还是玩的也好，其实都有小小的认识，所以会觉得自己就回到这边就有一点很熟悉的感觉。现在跟大家跨年，非常开心，现场的观众非常热情。对，接下来的一年大家都有所成长，然后很充实，可以朝自己的梦想迈进更进一步，祝福大家。歌手轮番登台，热力四射。县长邱进淳、议长张振荣、副议长陈建贤、立法委员徐欣宜以及县府团队上台跟乡亲拜年，用更谦卑的心倾听民意，由人民当家做主，勤政爱民拼经济，打造更优质的幸福城市，迎接2015的新年到来。在此感谢我们各位乡亲这次对我们邱县长的支持。节目精彩，惊喜不断，看表演还能抽大奖，而最大奖是一部轿车，幸运得主就是他，来自琼林的詹伯淳。很开心，然后抽到这个车会给我爸爸妈妈开。新竹向前行，感恩再出发，跨年晚会众星云集，替晚会画下完美句点。